就它了，开讲。今天我们讲冰块简史。很多人都觉得冰块这东西不过是冰箱里唾手可得的一块冷凝，是生活中最廉价的背景板。哪怕是在最热的夏天，只要你愿意，随时都可以从便利店买回一袋冰，哪怕丢在马路上浪费掉，也心安理得。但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时间线往回拨动200多年，退回到那个没有电、没有压缩机，甚至连风扇都还没被造出来的时代，冰它到底意味着什么？那时候天热得发疯，热得连空气都在颤抖。在没有电力的世界里，古人想要在这个季节握住一块冰，那根本不是什么享受，而是一场近乎偏执的与大自然斗智斗勇的修行。在那个漫长的闷热到让人怀疑人生，连呼吸都仿佛带着滚烫沙粒的午后，如果你能从地下深处的窖子里捧出一块透着寒气的坚硬冰块，那就不再仅仅是降温，那简直是握住了一块属于皇权的勋章，或者是一份从严冬跨越季节送达的昂贵的生存尊严。我们总是被现代的便利惯坏了，觉得清凉是自然赋予的权利。其实，在这个星球的记忆里，人类获取冷气的能力远比获取火种要艰难得多。你试着想象一下，在先秦时期的某个黎明，当大地被严寒冻得咯吱作响，河面被冰封得像是一整块厚重的青铜，一群人正屏住呼吸，小心翼翼地凿开那一层层坚冰。这冰不是为了立刻消融，而是为了把那种最纯粹、最原始的冷意，像琥珀一样封存起来。古人为了留住这一刻的寒冷，修建了深不见底的林荫，那是藏在泥土深处的冷资产。他们要在地底下垫上芦席，铺上厚厚的干稻草，那层静止的空气就是冰块在漫长夏日里唯一的保镖。为什么？因为那时候的冰每一块都极其昂贵，昂贵到需要一整套精密的物理法则来护送它跨越春夏。很多时候，我们谈论古代的清凉，总喜欢给它抹上一层诗意的滤镜，仿佛那时候的人们摇着蒲扇就能吹散入暑。其实不是的，在那样的日子里，冰块是一道残酷的分界线。窖门一旦开启，外面滚滚的热浪就会像饥饿的野兽般扑向那些冰块。那是特权，是阶级，是某种只有少数人才能支付的代价。而今天，当我坐在这里，听着窗外偶尔飘过的风声，看着手里这杯冒着细密冰珠的饮料时，我常会有一种恍惚感。我们轻而易举地挥霍着曾经被视为神迹的低温，却忘记了人类为了这一口沁入心脾的凉意，曾经如何在漫长的寒冬里，在大地的裂隙中，一遍遍地试图捕捉那个转瞬即逝的灵魂。今晚，我们就把那些关于冰的琐碎记忆，从泥土里一点点挖出来。我们不谈枯燥的史料，我们只聊聊人类是如何在200年的挣扎中，一步步把凛冬的骨骼化作指尖那一抹温柔的清凉。准备好了吗？让我们顺着这条冰封的河流，回到那个没有空调，却依然在高温中渴望凉爽的时代。要把那种剔透的冷意留存到盛夏，是一场与时间的博弈。你得回到那个节气，回到大寒，那是天地间寒意最盛、最锋利的一刻。在古代的历法坐标里，当太阳行至那几天的极寒点，江河湖泊的深处，水分子在极致的低温下停止了躁动，它们互相抓得紧紧的，紧到连空气都挤不进去。密度惊人的青色冰块，那样的冰是经过大自然反复淬火的，比后来的任何一种冰都要硬。古人的智慧往往藏在那些笨拙却有效的仪式里。
采冰的队伍要在黎明前出发，趁着冰层还没有被第一缕日光唤醒，用特制的重型铁锯切割出方方正正的巨块。这些冰块块头越大越好。为什么？这不仅是为了储存方便，更关乎物理学中那个关于热交换的铁律。你想，同样是一袋冰，碎冰块就像是一群乱窜的散冰游泳，它们太脆弱，一触碰到外面的热空气，就会迅速地吸收热量，化作一滩颓唐的冷水。但如果你是一座冰山，一块巨大的方圆数尺的冰砖，你就有了一颗坚韧的心脏。外界的热浪哪怕再汹涌，也只能侵蚀你的皮表，而你那核心的温度却能像深藏在岩石下的琥珀一样，保持着最初的严寒。这就是表面积与体积的角力，越庞大的个体对外物的妥协就越慢。但踩上来的冰不能直接接触地气，大地本身是有温度的，哪怕是在幽深的地底，泥土的余温也会像细小的虫子，顺着缝隙爬上来，偷走冰块的凉意。所以，陵阴的建设更像是一场针对热量的防守战。选址必须选在背阴的坡地，那里的阳光一年四季都够不到，空气干燥，像是一台天然的真空罐。工匠们会在幽深的地下挖掘出巨大的深坑，坑壁要用青砖夯实，不仅是为了稳固，更是为了隔绝。而在最底层，那才是重头戏。古人会铺上一层又一层厚厚的干燥稻草，甚至还要铺上芦席。你别看这些草叶不起眼，它们每一个纤维孔隙里都锁着一团静止的空气。在物理学里，静止的空气是这个世界上最高级的热绝缘体，它像一件厚重却无形的棉袍，把冰块和地心的热量彻底隔离开来。当巨大的冰块被一层层稳稳叠放进去，它们之间不能有任何多余的空间。工人们会用锯末、稻糠这些伐木场和稻田里不要的边角料，把每一道缝隙填得密不透风。这些木屑和骨壳不仅吸收了多余的水汽，更像是一层层严密的防线，把冷气牢牢封存在那个黑暗的窖子里。封口的时候，那是极其庄重的、厚重的石门落下，再填上几米厚的夯土。那一刻，这地窖里就是一个被人类强行截取的、封存在泥土深处的冷资产。它就像是一部被按下暂停键的电影，把凛冬的记忆定格在这一刻。在地表的地面上，也许正上演着热浪翻滚的盛夏，蝉鸣声嘶力竭，人们在灼热的阳光下汗流浃背。而在地底下数十米深处，那个被封印的巨大冰块，它正在黑暗中沉默地呼吸。它不需要电力，不需要机械，它只是静静地存在那里，依靠最纯粹的物质结构对抗着季节的更迭。偶尔会有边缘的冰块因为受潮而融化，但那融化产生的冷气并不会浪费，它们会迅速填充到周边的缝隙里，反过来成为了核心冰块的冷保镖。这是一种微妙的平衡。为了保住那90%的坚冰，古人甚至心甘情愿地牺牲掉那一层最外层的冰衣。所以，这种储冰的哲学本质上是一种对自然的敬畏与利用。古人从不试图征服什么，他们只是在顺应节气的流转，在大寒采冰，在三伏出冰。这是人类在没有电气文明的荒原上，凭着一双手和对温度的极致理解搭建起的一座关于清凉的丰碑。在那漫长的几个月里，这地下室里的冰就像是一种流动的货币，它是贵族庭院里的冰酪原料，是酒楼招来客人的消暑圣品，更是那个时代文明程度的一种标志。只要林荫不倒，那份属于冬天的寒凉就能在滚烫的夏日里，通过冰票和马车流进千家万户的碗盏里。这不仅仅是物理学，
这是人类对抗生存焦虑的原始本能。当你在燥热中无法入眠时，想到大地的深处正有一块晶莹的冰在缓缓融化，守护着这一方天地的凉爽，那本身就是一种莫大的抚慰。我们现在追求的那种指尖触控的清凉，对比起200年前那种需要耗费整个冬日筹备，需要动用数千工匠开凿，需要在地底深处用稻草与时间博弈的清凉，哪一种才更像是人类与自然最深情的妥协呢？故事的有趣之处往往就在这儿。当物质变得唾手可得，我们反而忽略了寒冷的本质。而在那个被锯末与稻草覆盖的时代，冰块的重量本身就是一种沉甸甸的幸福感。在那个阶级分明的时代，冰不仅仅是水，它是权力，是季节的叛逃者。如果你生活在周朝，想要在盛夏触碰一块冰，那是不可能的，除非你坐在那张铺着锦缎的玉座之上。那时候，朝廷设立了一个特殊的职位，叫伶人。听着有些陌生吧？其实你可以把它理解为皇室的首席制冷官。这群人手中握着整座国家的低温命脉，他们带着大批差役，在隆冬时节忙碌于冰封的河面，把大自然慷慨赠予的寒气打包摆榻，转运封存。对于普通百姓而言，这块冰是天上的星星，看得见却摸不着。它被锁在高高的宫墙里，成为贵族们消暑的谈资。随着时光流转，文明的脉搏开始加速。到了唐宋时期，空气中不再只有汗水的味道，商业的触角伸向了每一个繁华的街角。当那种封闭的权力开始松动，冰块也就从高墙之内流向了闹市。你能想象吗？在汴梁城的夜市里，灯火辉煌，人声鼎沸，摊贩们推着简易的小车，车里装着从冰窖里取出的冰块，他们用特制的铁凿将其敲碎，那些晶莹剔透的碎冰在木碗里碰撞，发出清脆的响声，听着就让人心头一凉。这便是当时最时髦的冰酪，摊贩们会在碎冰里浇上浓郁的果汁、香甜的蜂蜜，甚至是现磨的豆粉。那种口感不需要复杂的工业配方，只需要最天然的糖与冰在舌尖碰撞出火花。哪怕是挑着扁担的货郎，或者是刚下学的书生，只要摸出几个铜板，就能换来那一瞬间的透心凉。那不是冰淇淋，却有着比冰淇淋更质朴的灵魂。它是那个时代最温柔的慰藉，是滚烫生活里的一抹清甜。但人类的智慧从来不会只满足于搬运自然的馈赠。在那个炼丹术盛行的年代，另一种更深邃的秘密被揭开了。你可能听说过，古人炼丹总是充满了各种奇奇怪怪的实验。那些炼丹师们在炉火旁整日琢磨如何长生不老，却在无意间撞见了一场关于寒冷的魔法。他们发现了一种叫硝石的矿物。如果你现在手里有一杯常温的清水，往里面撒入大量的硝石粉末，然后飞快地搅拌，你会亲眼目睹一个奇迹：杯壁开始渗出凉意，甚至凝结起一层白霜。这就是化学反应里的吸热效应。当硝石溶于水，它像是一个贪婪的胃，瞬间吞噬了周围环境所有的热量。这简直是上帝赐予的人工冷媒。只要有硝石，哪怕是在最酷烈的暑天，只要你舍得用料，你就敢在盆里造出一场微型的冰封。那些极度富有的权贵很快学会了这项技术，他们让家里的工匠在大盆里搅动硝石，把装满水的金属小罐搁在盆中央，看着里面的水一圈圈结起冰壳。那一刻，他们不需要远赴塞外，不需要苦等冬日，寒冷成了可以被制造出来的商品。不过，你要知道，这种技术
在当时依然是一场奢侈的泡沫。硝石虽然神奇，但成本昂贵，普通人家若是想用它来降温，恐怕得把整个家当都赔进去。所以硝石制冰更像是一种华丽的表演，它提醒着人们，人类正在尝试扮演造物主，试图把季节装进自己的口袋。即便如此，这一发现的意义却极其深远，它标志着人类从顺应天时跨向了支配天时。想想看吧，在那个还没有电灯，甚至还没人知道什么叫热力学定律的时代，有人在炉火旁研究长生，却有人在冰盆前体悟着冷热的交替。这种跨越阶级的清凉梦，从朝廷凌人的威严，一直流淌到了市井小巷的冰烙碗里。它像是一种无声的诱惑，让所有人都开始渴望，如果清凉可以不再依赖季节，那我们的生活又会变成什么样子？当夜深了，你躺在凉席上，回味着唐宋的灯火和那碗化在口中的冰酪，是不是也能感受到那种跨越了千年的淡淡的凉意？那种凉意里藏着的是人类对生存尊严的倔强。他们不仅仅是在吃冰，更是在那燥热的季节里，为自己那颗跳动不安的心寻觅一份安宁的底色。别急着睡去，因为在那之后，在大洋的另一端，有一个更疯狂的梦想家，正盯着新英格兰的冬天，准备要把这场清凉的泡沫变成一场席卷全球的飓风。而那又是另一个关于偏执与希望的故事了。当世界还在把冰块当成是神灵的恩赐时，在新英格兰的波士顿，一个10几岁的少年正对着那一望无际的冰雪荒原发呆。这个少年叫图德，他不像那些循规蹈矩的同学，每天只盯着课本里的死知识。他的眼睛里装的是一种常人看不懂的生意。那是新英格兰漫长的冬天，窗外湖面结出的冰层厚得像是一道坚不可摧的城墙。当地人看着这些冰，只会抱怨它们阻碍了出行的脚步，或者让路面变得滑溜难走。可图德看到的是一座座巨大的、会呼吸的、免费的财富矿脉。这时候你可能会想，这家伙脑子是不是被冻坏了？冰块遇热即化，那是连3岁小孩都知道的物理定律。你想把它运到炎热的热带，那不等于是把钱丢进水里吗？但图德偏偏就是那个敢于在所有人都摇头时独自行走的人。他做了一个极其大胆的推算，这个推算简直就是一场商业上的精密手术。首先，原材料成本是0。波士顿的湖面只要冬天够冷，冰块就是大自然慷慨的赠予。你只需要花一点点钱，雇佣几个农夫，让他们在农闲的时候凿冰切割，成本低到几乎可以忽略不计。接下来是包装。那会儿，伐木场是波士顿的主产业，成千上万吨的碎木屑每天堆在那里，像垃圾一样没人管。这些木屑正好是世界上最好的天然保温层。图德派人去拉伐木场老板，甚至还要反过来感谢他。这又是一笔零成本的投资。最绝的是他对物流的理解，这是整盘棋局最精妙的落字。那时候的商船从加勒比海运送蔗糖和朗姆酒到波士顿，卸完货后船舱是空的。为了让船只在海上保持平衡，船长必须往船底装上大量的石头，这些石头被称为压舱物。这些压舱物不仅没法赚钱，到了目的地还得花钱请人把它们丢掉，简直是船长的噩梦。图德找上了船长，他语气轻柔，却眼神坚定。我不需要你帮我运货，我只要你腾出底部最阴冷的船舱，装满我的冰块。冰块沉重，完全可以充当压舱物，不仅不用你花钱雇人搬石头，
我甚至还可以给你一点小小的运费。你看，这逻辑简直丝滑的可怕。船舱被免费腾出来了，石头被省掉了，甚至还有额外的进账。对船长来说，这是一桩无论怎么算都不亏的生意。而对图德来说，他几乎是零成本地把那整船的严冬送往了热带。他在脑子里把这套模型演练了无数遍，从波士顿的免费湖冰，到伐木场的免费废料，再到船只返程时的免费空间，整个商业版图就像是一个精密的时钟，环环相扣，几乎没有死角。当你在这个深夜里回顾这个逻辑，你会不会觉得有点心惊？这种对资源极致的挖掘，这种对空间与价值的重新定义，真的是一个10几岁辍学的少年能想出来的吗？那些嘲笑他的人看到的是化掉的冰水，是注定失败的航线，是富家子弟的任性妄为。可图德看到的是一个全球性的冷链雏形，他没有被那些常识绑架，他跳出了物理世界的局限，在商业规则的缝隙里发现了一条通往财富的暗道。他像是那个在寒夜里默默积攒火种的人，当所有人都躲在暖炉旁抱怨天气太冷时，他却在冷冽的北风中算着每一笔冰块的损耗，勾勒着那张覆盖大洋的商业蓝图。有时候，我们离成功最远的地方，并不是能力，而是那种看透本质的视角。图德的故事其实就是告诉我们，这个世界并非贫瘠，只是大多数人被表象遮住了眼睛。如果你能像他一样，从那些被视为垃圾的木屑里看到保温的秘密，从那些被忽视的压舱物里看到物流的商机，那么哪怕生活是一片荒原，你也总能从中开采出属于自己的冰山。而现在一切准备就绪，最爱好号商船满载着图德的偏执与梦想，即将冲进赤道那滚烫的波涛之中。这一场跨越2000公里的远征，到底会迎来怎样的结局呢？在热带那些连冰都没见过的居民眼中，这船上的冰块真的能成为他们生活中无法拒绝的奢侈品吗？夜深了，风吹过窗棂，带走了一丝丝的热气。你也可以试着静下心来想想，在你当下的生活中，是不是也藏着一些像压舱物一样被人忽视却价值千金的逻辑呢？从监狱厚重的铁门走出时，图德身上的衣服还没换掉，那是他人生中最晦暗的一年。背负着沉重的债务，名字成了波士顿社交场合里的笑柄。但当他踩在码头的木板上，嗅到那种咸涩而带着寒意的海风时，他眼神里的那团火不仅没灭，反而像冰下的岩浆一样愈发滚烫。那次惨痛的失败，像是一把手术刀，彻底剖开了他商业逻辑里的死穴。他终于明白，光有疯狂的念头是不够的。如果物理规律不站在你这一边，再精妙的商业模型也不过是一场绚烂的泡沫。他开始了一场近乎疯狂的技术迭代。首先是冰块的标准化，以前的工人拿着铁斧头在湖面上乱砍，切出来的冰块大小不一，坑坑洼洼。这种冰块堆在船舱里，缝隙大的能跑马，冷气在这些空隙里迅速对流，还没出海，冰就化了一半。图德找到了一位名叫纳萨尼尔的工程师，两人没日没夜的钻研，最终发明了一种由马匹牵引的锯齿破冰犁。这种工具就像是一个巨大的琴键在冰面上犁过，切出整齐划一的矩形网格。当这些标准化的小方块装进船舱时，它们严丝合缝，像是一块块沉默的砖石，把每一立方米的空间都挤压得毫无保留，把热空气彻底拒之门外。接着
是船舶的防弹衣。他不再满足于仅仅把冰块塞进船底，他要改造整艘船。他在原有的船舱里强行加装了第二层木壁，中间填充进厚厚的米糠和从伐木场拉来的松木屑。这哪里是船舱？这分明是一个横跨大洋的海上保温箱。为了对付融化带来的隐患，他设计了一套精密的排水系统。手摇泵随时待命，一旦发现积水，就立刻将其泵出船外，不给一点热量扩散的机会。然而，更大的挑战还在陆地。当冰船好不容易抵达热带，那滚烫的码头就是冰块最后的坟墓。他不再迷信古人那种必须挖地窖的古训，他发现，在这些地下水位极高的热带岛屿，潮湿的土壤反而会加速冰块的融化。他反其道而行之，直接在地面上搭建全木质的保温屋。那是一种精巧的结构，通风管与隔热层完美配合。即便头顶是灼人的烈日，屋子里的那150吨冰块依然在黑暗中保持着那份高冷的沉默。硬件都修好了，最后的一环是人的欲望。如何让一个一辈子没见过冰的人心甘情愿掏钱买一堆会融化的冷石头？图德使出了他的杀手锏，免费。在那些常年处于高温中的酒馆，他推门而入，把免费的冰块往调酒师的手里一塞。当酒保把那清凉的硬块丢进琥珀色的威士忌，当冰块撞击玻璃杯发出的那一声叮当响起，周围所有的喧嚣瞬间静止了。人们看着那杯迅速降温、挂满露珠的酒，那一刻，清凉不再是抽象的词汇，而是一种从舌尖渗入大脑的站立的快感。这种体验太致命了。在那天之后，那些酒馆的常客再也无法忍受温吞的烈酒。图德的冰成了这座岛上最奢侈的信仰。他站在码头，看着人们排着长队去买那敲碎的冰碴子，脸上露出了一抹极其平静的微笑。他没有急于收割，他在等待这个市场因为某种习惯而变得不可逆转。这是一个极具传奇色彩的时刻。图德，这个曾经的破产者，站在热带灿烂的阳光下，他的脚下是2000公里外严寒的馈赠。他把那种极冷的北方意志注入到了这些滚烫的生命里。他不再是一个单纯的商人，他像是一个掌控时空的魔术师。他把波士顿的冬日装进船舱，漂洋过海，将其化作赤道边的一杯冰酒。他输过，赔得一干二净，但这恰恰成了他最宝贵的燃料。因为在那间充满恶臭的监狱里，他学会了唯一一样东西：无论外界的热浪如何汹涌，无论冰块融化的速度如何惊人，只要你足够冷静，只要你掌握了物理和欲望的规律，你就能把这世界上最无形的寒冷变成最稳固的财富。在这个深夜，你听着这些故事，是否也会想起自己曾经面对过的那些热浪？是不是也曾想过，如果能像图德一样，给自己的困难加一层保温层，把那些看似无解的挑战变成一种可以标准化的节奏，那么哪怕是面对最焦灼的夏天，你是不是也能从容地给自己的人生调出一个最舒适的温度呢？冰块在缓缓融化，但图德的传奇才刚刚开始。接下来的路，他要带着这些冰穿越赤道，去往那个更遥远、更神秘的东方国度。那才是他商业帝国真正的巅峰时刻。当我们回望这漫长的200年，你会发现，人类的文明史其实就是一部与温度对抗的奋斗史。从当初在大寒节气里赤膊凿冰的农夫，到坐在马车上看着冰块一点点损耗而心急如焚的图德；从波士顿深冬的荒原
到恒河岸边第一次见到冰块时那种惊心动魄的震撼。人类对于清凉的追求，始终是那颗最倔强的火种。我们不愿被季节禁锢，不愿在热浪中缴械投降。于是我们调动了所有的智慧，去拆解热力学，去对抗地心引力，去建立一条横跨半个地球的冰冷链条。那种为了获得一丝凉意而付出的昂贵代价，在今天看来，或许显得有些不可思议。我们如今只需动动指尖，按下那个遥控器，冷气便如瀑布般倾泻而下，在这个钢筋水泥的城市里，为我们撑起了一方四季如春的避风港。那种曾经需要动用万吨帆船，甚至需要跨国权谋才能换来的清凉，如今已成了我们生活里最平淡的背景音。但这背后沉淀着的是无数前行者对于舒适的渴望，是他们在那段没有电力的灰暗时光里，用汗水与冰水混合出的文明底色。我们习惯了空调带来的恒定温度，却很少去凝视那段曾经顺应天时的艰辛。这不仅是技术的胜利，更是人类心境的一种演变。200年前，我们在冰里寻找春天，渴望在酷暑中留住一丝冬日的清幽。200年后，我们将夏天隔绝在窗外，在恒温的静谧里去探索知识的广袤，去构建未来的蓝图。这中间的变化，是人类从卑微的匍匐在大自然脚下，进化到能够用科技重写生活节律的尊严。在这个深夜，当窗外的热风终于平息，当那份属于白昼的焦虑在凉意中渐渐褪去，请你试着感受一下此刻的宁静。也许生活里依然有各种各样的燥热，有那些如同夏日午后般让人坐立难安的时刻，但请相信，只要你拥有足够敏锐的洞察力，就像当年的图德一样，哪怕是在冰封的绝境里，你也能找到开采希望的矿脉；哪怕是在融化的困顿中，你也能通过缜密的逻辑，为自己建立起一座属于内心的保温室。我们终究会明白，清凉不仅是一种温度，更是一种内心的秩序。就它是那些在酷暑中依然能安静读书的少年，在风扇的转动声里读出的远方。它是那些在忙碌生活中还能保持一颗冷峻而从容的头脑，去处理复杂问题的智慧。它更是我们在经历了一整天的喧嚣之后，躺在凉爽的被褥里，那一刻心无旁骛的安详。200年的时光，跨过了马车，跨过了木帆船，跨过了每一个因为贪婪与偏执而站立的寒夜。人类终于从对自然的盲目崇拜，走向了与自然共生的智慧。我们征服了酷暑，我们制造了清凉，我们甚至学会了如何在高温中培育出那一颗颗名为文明的种子。今晚，让那些厚重的历史故事散去吧，让波士顿的冰块化作窗外吹过的微风，让古代林荫里的碎冰化作你梦境里清凉的溪水。愿你在这份恒久的清凉中找回久违的静谧，愿你的每一份努力都能在这炎热的人世间换来一份舒适的安宁。愿你在指尖按下的瞬间，能感受到200年来人类文明对你最深情的守候。世界很热，但你的心可以永远凉爽。晚安。